兔崽子，3天不打，上房揭瓦，真是能耐啊你！还敢去青楼？娘，你轻点，耳朵要揪掉了。站着干嘛？跪着好好反省反省。哥，救我！娘，喝茶。上等的碧螺春7分烫，您最喜欢的。二姐，你最疼我了。走这么久累了吧，娘？我给你捏捏肩吧。夫人走热了吧？我给你扇扇风。腊月天扇什么风？你也给我添堵是不是？狗腿子，一群狗腿子，见死不救！说这是什么话？我们这叫贴心。跪好了。夫人，我看月儿这态度也挺好的，要不就原谅她这一回。原谅她？她一个大姑娘，偷穿鹤川的衣服，偷偷跑去青楼，难道不该罚吗？你去青楼干什么？说！我就是想去听点八卦。什么？娘，我跟你说，这个瓜特别的炸裂，我这也是赶得快才吃上一手的消息。你肯定猜不到，雨花楼的那个花魁是个男的，他还和个倒夜香的好上啦。你一个大姑娘，整日扎在老婆婆堆里听些家长里短就算了，现在还敢去青楼，还点花魁，看我不打死你！夫人，气大伤身。娘，亲女儿。你从今天起，你给我待在你的院子里，一步都不许出来。再让我发现你往外跑，我就烧了你所有的花盆子！你不能这个样子啊，娘！我手机没有误上你，好不容易去青楼吃个瓜，还被抓个正着，这种无聊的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咦，这家的八卦能量这么高，可这种穷乡僻壤能遇到同好真是太好了。哪里来的声音？谁在说话？是我呀，我在说话。哪里来的猫？难不成我是遇到了画本子里的精怪？你能做什么？我可不是精怪，我是吃瓜不隔夜系统，这天底下就没有我不知道的八卦。真的？那你给我讲讲青楼那个花魁后来怎么样了？我被娘捉回来，关键剧情没看上，剩下的是付费剧情，需要绑定后才能解锁。现在绑定还有特殊福利，今天消息限时放送，怎么样？要不要绑定？绑定，快绑定！绑定成功，恭喜宿主成为我的八卦搭子。之后我们可以一起通过新生吃瓜，你吃的瓜越多，可以解锁更多的惊喜哦。快，你的尖消息是什么？什么声音？是谁在说话？今天大瓜就是你们丞相府马上就要家破人亡了。什么？我家破人亡？你造谣不考虑现实的吗？我哥新科状元，我姐京城第一才女，我爹本朝最年轻的丞相，和我娘两情相悦，感情深厚，我们家怎么会有问题？还敢质疑本系统？我分分钟爆出来的瓜都能吓死你，给本系统等着！你们也能听见？系统是什么？绑定又是什么？我爸不是幻听了，怎么净说些听不懂的东西？我也听到了，莫不是书里说的精怪跑出来，故意坑骗月儿，说我们丞相府要完蛋了？月儿的嘴也没动，还有那猫，竟然会说人话。我想起来了，月儿先前的话本子里有这种，我们听到的怕不是月儿的心声。稍安勿躁，随机应变。你哥的书童被人收买了，正在书房里偷你哥的文章。咦，我哥的书童今日怎么没跟着？跟着怎么偷东西？进门前刚借着去茅房的由头溜走了。小栓子今日确实鬼鬼祟祟的，问起来只说是吃坏了肚子，跟这猫说的竟一模一样。要我哥的文章干什么？
抄袭能有什么用？我哥分分钟都能写出更好的。人家要的不是文章本身，你哥新写的那篇策论本就犀利，随意篡改几句，安上谋反不敬君主的罪名，到时候你哥就会被关入大牢，死罪难逃。什么？是谁？看来这件事不能说出来。你说的都是真的？竟然敢质疑本系统的话，不信去书房看看啊！那个书童还在屋里没走呢。谋反，这可不是小事，要是真被那人得逞，哥哥就完了。此事蹊跷，但系统说的有表有言，书童现在还在书房，不能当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直接跑去书房喊人？不行，万一打草惊蛇，书童把找到的文章藏起来或者毁掉，就没证据了。再磨蹭下去，你哥的文章就要被找到啦！提醒你一句，你哥要是被冠上谋反罪，全家都得受牵连。不行，我哥坚决不能出任何问题。哥，我回来路上撞见刘夫子，明日他要外出，让你今天下午把策论给他送去。真的吗？娘，我的策论还差一点，就先不陪你说话了。快去快去，课业要紧。太好了，哥哥现在回书房，肯定能撞上书童正在翻东西，危机解决。别光顾着高兴你哥了，你家这可是关关难过，二姐的命可比你哥苦多喽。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没事，坐太久了，站起来活动活动。在家里就不要大喊大叫，你这样传出去都让人笑话。到底是谁会没事笑话我？都闲着没事干。我还以为是他们能听到我心声，吓我一跳。系统，以我二姐的聪慧，怎么可能会被人算计？你二姐是不是已经定亲了？二姐的亲事可是三皇子向皇帝求来的，况且三皇子从不近女色，一心只有二姐。府里的下人都是清一色的小厮太监，连个质女都没有，怎么会有问题？作，你们这些凡人啊，总是被表象迷惑。三皇子府里的小厮太监可都他的后宫，而且啊，他不近女色是因为……不可能！二姐，什么不可能？不可能！不可能不护着我妹妹，娘，我就这一个妹妹，当然要护着啊。那你就惯着她吧，惯坏了看你怎么办。二姐和娘怎么奇奇怪怪的？系统是因为什么？因为她对女人不举，偏偏就喜欢太监恋童，整日与这些人厮混在一起，让她感受到了归属感。我的妈呀，男童！龙阳之好也是让我遇到了，那他为什么执意要求娶我二姐？当然得要一个同妻来堵住外人的嘴。只要他表现得对你姐用情至深，日后就算没有孩子，所有人都会说是宋青兰身体不好，他还能落一个深情专一的好名声。呸！狗渣男！他还有脏病，为了掩盖身上的臭味，每天都熏香带香囊。怪不得每次见面他的身上总有浓重的熏香，还总借口说是在母妃宫里沾上的，现在看来是为了遮掩脏病的味道。他送你二姐的那个玉把阵，说是贴身的东西，实际上是……停！我知道了，再说下去该不能播了。不会是……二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早起吃错东西了，有些反胃，不碍事。兰兰，那系统说的是真的，你当真收到过那样的手把件？前些天三皇子差人送来了一个竹子样式的把件，专门叮嘱我要随身带着。今日穿的衣服不搭，我便放在梳妆台上了。畜生，竟敢把主意打在我女儿头上！难怪之前总觉得三皇子府里处处透着诡异，原来藏着这么大的秘密。青兰险些就真的进火坑了。不行，二姐的婚事绝不能成。我二姐这么一朵鲜花，怎么能插到牛粪上？不对，你爹身上怎么有奇怪的味道？我可什么都没有做。我爹？我闻出来了，是桃花的味道。你爹的老相好要上门了。什么？哎呦，还不只是老相好，还带着孩子。宋二狗，怪不得这几天天天不着家，原来是找到新春了，还是野花香是吧？连家都不稀罕。夫人，不是说好了宋二狗这个名字不喊了吗？哼，少给我转移话题。老实交代勾搭多久了？孩子几岁了？夫人饶命，
我没有啊，这都是那精怪胡说八道。我对夫人可是忠心耿耿，我的心里只有夫人一个人。男人说的话最不可信了，我看啊，你就是在骗人。我爹看着不像是这种人，难不成被人设计了？亲闺女，这么多年爹没白疼你。人家为了陷害你爹下了不少功夫啊！青梅竹马带孩子上门，一片痴心有缘无分。这安排的比画本子还带劲儿，陷害我爹有什么好处？满京城谁不知道我爹跟我娘那是琴瑟和鸣，恩恩爱爱？他为的就是要让你爹臭名远扬，让你们全家离心。夫人，你看，是有人陷害我。你别生气，你生气就中了奸人的诡计了。算你逃过一劫。先是哥哥遭人陷害，再是我的婚事藏着阴谋，现在连爹也被卷进来，这些事未免也太凑巧了。难不成是谁在背后针对我们宋家？夫人，夫人，慌慌张张的做什么？老爷，夫人，门外有位妇人带着个20郎当岁的男丁，说是老爷当年进京赶血前在乡下的妻子，现在来认亲。什么？我的天，送上门的大瓜还是现场版，可比在青楼听八卦带劲多了。小没良心的，还看上你爹我的热闹了。爹，娘，这是出什么事了？来了些不知好歹的东西。你的书房没出事吧？我赶到书房时，书童正在翻我的书柜，幸好我去得及时，没让他得手。我已经让人把他绑起来关在柴房，等查明背后主使再做处置。看来月儿的心声说的都是真的。到底是谁要算计我们宋家？阿旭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过得还好吗？你是？我是小茹啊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你不记得我，总该记得我们的孩子阿树。这是你爹，快喊爹！少攀关系，我不认识你们，莫要在丞相府门口撒泼打滚，影响我和夫人的感情。爹这辟谣的方式，不是上赶着让这人缠上的吗？连个证据都没有，上来就要认亲，空口白牙便想让宋家认下这个孩子，是把我宋家当做善堂吗？今日这丞相府倒是热闹的厉害。见过太子殿下。免礼，孤今日闲暇出来逛逛，倒是没想到碰到宋大人的家事。惭愧惭愧，让太子殿下看笑话了。今日这是实属家门不幸，惊扰了殿下圣驾。宋兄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赵兄。完了，赵御史怎么带着太子殿下来了？这要是闹大了，爹不会被革职查办吧？赵御史可就是奔着要把事儿闹大，才把太子搞来做见证人的。你说什么？我什么也没说，殿下是听错了吧？殿下莫不是忙公务，累到幻听了？可是我刚刚真的听到，难不成真的是我幻听了？赵叔平日里和我爹称兄道弟的，怎么会做这种事情？赵景山早就不满你爹官运亨达，家庭美满，极度的发狂，特意找人演这出戏，就是为了搞超你爹的名声，让他身败名裂。又听到了，明明没有张嘴，我却能听到他的声音，难不成我听到的是他的心声？怪不得今日赵景山来得如此之巧，原来是惦记着自己安排的大戏。街头的人说了要找大官哭，难不成这就是他们安排的大官？大人，求您给草民做主啊！有什么冤情慢慢说，有太子殿下在，绝对不会让你受委屈。倒是让他立上人设了，人不就是你安排的，还能不知道是什么冤屈？当年他进京赶考，盘缠不够，是我把嫁妆全都拿了出来。现如今他在京城攀上了贵女，当上了丞相，却把我们母子抛到九霄云外，这让我怎么活啊！没想到丞相是这样的人，简直就是忘恩负义的白眼狼。拿了人家的嫁妆赶考，发达了就抛弃发妻，
简直枉为人伦！这些年，我一个人拉扯孩子长大，吃尽了苦头，住的是漏雨的稻草屋，穿的是补丁罗补丁的衣服。你却在京城享尽荣华富贵，你良心过得去吗？真想死！太子殿下，您看，宋大人抛妻弃子，忘恩负义，如此品行，如何能位居高位？辅佐君王，臣恳请殿下出面，为这对可怜的母子主持公道，严惩这等不忠不义之人。这毕竟是宋大人的家事，姑就不插手了。多谢太子殿下明鉴。此事蹊跷，臣一定会调查清楚，洗脱冤屈。宋怀虚这个狗东西给太子下了什么迷魂药，能让太子这么相信他？这位夫人，我与我家老爷成婚多年，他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最清楚。当年他进京赶考，所有盘缠是宋家卖地所出，何来拿你的嫁妆一说？当年他亲手接过我的嫁妆箱，还说此生绝不负我。这些话我至今记得清清楚楚。周围这么多为官百姓，他这么一闹，就算是成亲了，爹的名声算是毁了一半了。赵景山这招真恶毒啊！您不愿认我没关系，可阿叔是您的亲骨肉啊，他生下来就没过过一天好日子，吃不饱穿不暖。夫人，您也是母亲，定能懂我对孩子的一片苦心。一头，你说这是赵景山安排的？怎么这人看着与赵景山一点也不认识呢？哪有幕后黑手亲自去安排的？多掉价呀！他手底下那个叫罗宋的黑脸侍卫，专门干这些脏活累活。赵景山就是吩咐他做的。你立刻去御史府寻一个叫罗宋的侍卫带来。是，公子。太子殿下，让属下将此物给您。见此令牌，如同见太子殿下。大人放心去做，一切有太子殿下担保。难不成太子也能听到小妹的心声？多谢太子殿下。我看啊，就是宋大人当年穷酸，拿了人家的嫁妆赶考，发达了就忘本，攀附上贵女就抛弃发妻，太没良心了。平日里总说宋大人与妻子情色合盟，情谊深厚，原来都是装出来的，连自己的亲儿子都不认，这样狼心狗肺、恩将仇报的人不配为官。就是，为官者当以身作则。你这般忘恩负义、抛弃妻子，如何能为百姓做主？爹，我娘也是走投无路了，才带着我来找您的。我没读过书，也没什么出息，但我有孝心。以后我一定好好孝顺您和嫡母，给您端茶倒水、养老送终，您别不要我。嚯，这人演的还挺认真，眼泪说来就来，是个戏班子的好苗子。夫人，我知道我和我娘来的唐突惊扰了您，但我是真心想孝顺您和爹，求您收留我们吧。既然你一口咬定这是我家老爷的亲骨肉，那不如就用滴血认亲来证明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也是还我们老爷一个清白。夫人，你能信我真的太好了。信你猪都能上树，我那是信女儿。你们也不必担心，若他真是我家老爷的主，我做主迎你们进府。若真是宋大人，对不起你们母子，姑自会给你们母子一个交代。谢殿下。倘若是有人蓄意造谣污蔑，姑也不会轻易放过。好，滴血，滴认亲就滴血认亲。
我相信苍天有眼，定会还我们母子一个公道。若是只有这样才能得到父亲的认可，就算最后被人骂作攀附权贵，我也认。只求能还我娘一个清白，让我认祖归宗。他们竟然真的答应了，明知道不是亲的，就不怕露馅吗？这胆子也太大了。胆子大是因为有恃无恐，这宋叔手里藏着东西呢，不管是谁的血滴进去，都能和你爹的血融在一起。什么东西还能有这种功能？去取一碗清水来，当着众人的面，不得有半分私弊。是，夫人。相爷，朕。你要急死我啊！再耽搁下去，我爹该成别人的爹了。还能是什么？白藓粉末罢了。把白磷融在水里，不管有没有血缘关系，2滴血都会融合在一起。这都是些糊弄人的小伎俩。孙嬷嬷，这人手里藏东西了！夫人，您看，这就是他藏在手里的东西。滴血认知本是为了证清白，你们藏着这东西是想做什么？我不知道，定是阿叔不小心蹭到的，绝非故意为之。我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，许是路边沾到的粉末，怎么就成了我故意藏的？是什么东西？找人来看一眼便是。我们侯府也不会平白污蔑人清白。来人，去请大夫，好好查一查。此物乃是白矾。白矾？那是什么东西？白瓶混入清水，无论血亲血都会融合，这怕是专门用来混淆结果的。你们还有什么话可说？白矾的事纯属意外，长相总不会说谎吧？你们看阿树的眉眼、鼻梁，若非亲生，怎会如此像？确实有几分像，该不会……你看看你，爹，你打我干什么？再胡思乱想，扣光阅历。想也不行，管天管地还管人脑子。想也不行，想也有罪。对啊，系统，他们为什么会长得这么像？你之前只说他俩是骗子，没说长相的事啊，总不能是巧合吧？巧合？这世上哪有这么巧的事？他脸上戴的是人皮面具，特意照着你爹的模样做的。你看他全程不敢做大动作，就是怕面具一未露馅。这种东西都能搞到，看来赵景山是下了狠功夫，要把爹拉下马了。人皮面具是什么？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过？我也是在书里看过一次，这可是西域的宝物，要反复搓磨3年才能做出来的东西。是啊，长相总不会说谎，这白矾怕不是真的在什么地方蹭到的。我看啊，这粉末说不准是宋家人为了诬陷，这对母子专门弄的，就是想引起我们的同情，不想当面揭穿你，是想着给你们母子留点脸面。看来你们是不见黄河不死心了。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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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要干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人皮面具做的再精巧，终究不过是掩人耳目的小把戏罢了。拿这种的东西来骗人，
真是可笑至极。大哥和二姐的知识面也太广了吧，这都知道。原来都是假的，这母子俩根本就是来碰瓷儿的。此人和丞相大人哪有半分相似？亏我刚才还同情他们，为他们辩解，没想到都是骗人的。这俩人真的太恶毒了！骗子，这种人就该被送进大牢。骗子！你现在还有什么话可说？我，你们一家打着认亲的名头，想方设法的赖上我宋家，该当何罪？丞相大人饶命啊！丞相大人饶命！有人送了这人皮面具和白矾，让我带着儿装成您的发妻，事成之后他会替我相公还赌债。大人饶命，这一切都是我娘安排的，我根本就不知情。你要责怪就责怪他吧。阿叔，你竟然……要不是你贪图那点钱，至于落得这个下场吗？都怪你！罗宋从哪里找来的蠢的卦象的东西？这么简单的事情都能搞砸，有什么冤屈和大理寺说去吧。来人，把这2人送去大理寺严加处置。且慢，贤侄还有什么事情要交代？太子殿下还没发话，赵大人这是着什么急？难不成是担心他们说出什么？我这不是担心这些安杂脏了殿下的眼睛。赵大人特意拉着姑来主持公道，事情尚未查清，你便随意诬陷朝廷命官，一口咬定宋丞相忘恩负义、抛妻弃子，现在又着急将犯人带走，你是何居心？殿下，臣也是被这妇人蒙骗了。是不是蒙骗？赵大人，看看这个人便知道。赵大人，此人你可认识？他们怎么会找到罗宋？不认识。当真不认识？这人可是从御史府里带来的。赵大人的府邸安保竟如此薄弱，连外人都能随意进出。是他，就是他！他给我银钱让我来污蔑丞相大人的。我根本不认识这些人，我今日不过是路过，便被这人给打晕。你们丞相府做事竟如此霸道不讲理吗？我每次与他见面都是蒙着面的，只要我咬死不认，他不可能知道我是谁。我有证据。我怕他事成之后不承认答应的事情。上次见面后，我偷偷跟着他，看到了他的长相，还顺走了这枚玉佩。好你个死婆娘，敢偷我的东西！方才不是还说不认识吗？怎么这会儿就认定他手里的是你的玉佩？这玉佩倒是精致，只是这玉佩上的赵字，你们2位该怎么解释？不争气的东西，连个无知的妇人都防不住，折了这一个算我倒霉。定是这贼人偷了我的玉佩，殿下，此人一定要严加处置。既然赵大人不知情，那便将此人拖下去凌迟处死罢了。这招用得妙啊，一下子就逼得这人向赵景山求饶，暴露关系。主子，救救我！我不能死，我家里还有病重的老娘，你救救我！蠢货，你把我供出来，大家都得死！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谁是你主子？再敢胡言乱语，休怪本官对你不客气。是您让我去联络人来威胁宋大人的。我自知待你不薄，你竟然这般对我，想要搅散我的家。爹演的倒还挺像。我没有，不是。狡辩的话，留着去和大理寺说去。来人，把这几个人押入大牢，严加审讯。
殿下，这都是误会啊！殿下，这和我没关系啊！殿下，今日之事惊扰了各位乡亲，宋某在此道歉。恰逢寒衣节将至，丞相府将在城门口施粥3日，略表心意，还望各位乡亲莫要再轻信谣言。多谢各位今日见证真相，往后若有不实传言，还请各位明辨是非。丞相大人和夫人真是人善，人家夫妻2人情深义重，哪是旁人能挑拨的？系统充能完成，检测到宿主短时间吃瓜数量，恭喜宿主解锁精品奖励猫商城。恭喜宿主，你真是天选吃瓜搭子，这可是主系统额外发放的顶级奖励。月儿这新生里的东西怎么越来越奇怪了？异世界、商城，难不成是那猫系统的特殊能力？猫商城，这是什么啊？本猫的商城可是顶尖的异世界商城，里面的好物超乎你们凡人想象，上到飞天遁地的法宝，下到改善体质的灵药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本商城买不到。快让我看看，好神奇！这个页面他们不会能看到吧？本系统可是高级文明，只有绑定的人才能看到。看得不要太清楚，这个系统看来和星月一样，都是个笨蛋。谁偷偷说我坏话？这系统竟然会有这么多神奇的物件，怎么都是灰的？点不了啊！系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别急啊，商城物品需要积分兑换，你现在积分还是0，当然解锁不了。想要换好物，就得继续吃瓜，每吃到一个劲爆大瓜，就能积累相应积分。瓜越炸裂，积分越多。那你快说，还有什么瓜可以吃一吃？又能攒积分，又能吃瓜，这种好事儿怎么落在我身上了？醒醒吧，我亲爱的宿主，完整大瓜必须现场才能解锁，更何况光听我说，哪有现场吃瓜劲爆？说的也是，那我们今晚再去一趟青楼。小兔崽子还敢惦记着青楼？宋新月，娘喊我干什么？你从今日起搬到我院子里来住，省得你再偷偷跑出门。不行，夫人怎么能让月月跟咱住呢？她都那么大了，要有自己的空间。你少给我添乱，一边去！你现在就去给我收拾东西搬过来。娘，我都这么大了，怎么能去打扰你和爹呢？搬去主院，我还怎么偷溜出门？不行，坚决不能去！我的瓜，我的奖品还在等着我呢。太子殿下，家中私事繁杂，今日是微臣照顾不周，还请殿下见谅。无妨，孤今日是替母妃前来邀请宋二小姐。我？御花园今年的花开得格外的早，母妃特意举办了赏花宴，邀请京中适龄女眷参加，也是想让诸位小姐多走动走动。赏花宴，后宫的局，那里的妃嫔世家女眷扎堆，瓜肯定比青楼还多，勾心斗角、秘辛八卦，不得一抓一大把？必须去啊！后宫可是顶级瓜田，比青楼安全，还不挨骂，还能光明正当的吃瓜攒积分。公规森严，星月应该不会闹出什么幺子，总比他偷偷溜去青楼强。那月儿定没有拒绝的道理。那我能带上我的猫吗？它可听话了，坚决不会乱跑。当然可以。赏花宴上人数众多，应当能有不少瓜，也好看看这个系统究竟是何等神奇。皇后娘娘也太好看了吧！衣着华贵却不张扬，眉眼温柔，还带着威仪，这气质绝了！这是谁在说话？声音听着像宋小姐，可这话未免太过奇怪。母后，您听到的是宋家二小姐的心声，莫要声张。她的心声很是灵异，借她的心声，正好能探探后宫和各府的情况。原来如此。系统，这赏花宴到底是要做什么呀？
不就是赏花喝茶？大家怎么都打扮得这么用心？单纯赏花，想得太简单了。这根本就是皇后专门为太子举办的选妃宴，怪不得这么多适龄小姐，原来都是冲着太子来的。不是赏花宴吗？赏花宴我喊你干什么？一把年纪了，连个正妃都没有，还得我给你操心？不是我，不是什么不是，安静给我待着。那让我来干什么？那难不成我也在皇后娘娘的备选名单里？我还小，我还年轻，我不要成亲。放轻松，宿主，皇后心里早就有备选名单了，其中可没有你。她中意的一共3位贵女：御史家的大女儿赵嫣然，萧将军家的小女儿萧玲珑，还有尚书的嫡长女苏婉仪。皇后娘娘不止长得好看，连眼光都这么的完美。系统，你觉得哪一个最有可能成为太子妃？眼光确实好，精准的选到了3个最不想要嫁给太子的。胡说八道！我儿文武双全，身份尊贵，哪个贵女不想嫁？赵小姐，不如过来坐。见过皇后娘娘、太子殿下。赵小姐生得端庄，性子也温婉，本宫一直很是喜欢。能得到皇后娘娘的青睐，是臣女的福气，臣女求之不得。这么懂事乖巧的孩子，若是能成本宫儿媳该多好。这系统就是胡说八道，见不得本宫好。好孩子，本宫果然没看错你。唉，没分寸的侄女，绝望的女童。我看你是吃错瓜了吧？人家明明很愿意嫁给太子啊。愿意，她是愿意在皇后面前演戏。你以为她喜欢太子？她心里爱的可是皇后娘娘。什么？皇后娘娘，您这是臣女哪里做的不对吗？说不准人家那是害羞不好意思看太子呢。害羞？你看看他看皇后的眼神，那叫一个含情脉脉，眼波流转。可太子就坐在他旁边，他连个眼神都没分给太子。皇后娘娘，可是身体有什么不适？你看，这2个人亲密接触，暗通情色。我怎么感觉皇上头上开始发绿了？娘娘，若是臣女能有幸成为太子妃，定会常伴娘娘身边，悉心伺候娘娘的饮食起居，寸步不离。这也太没规矩了，简直是没轻没重。枉我还觉得她端庄，竟是这般心思。我的天，赵小姐竟然摸上手了，这也太大胆了吧！好看，爱看，多来点，别顾虑我。赵小姐快请坐，本宫方才只是玩笑话，太子的婚事终究要她自己做主，本宫还没有问过她，不好现在就下决定。赵小姐温婉贤淑，是位好姑娘，但感情之事强求不得，还望赵小姐莫怪。娘娘竟然是玩笑话，难道我表现的还不够明显吗？难不成是没相中？我看刚刚皇后不是对她挺满意的。可能是太子心有所属，所以拒绝了吧？难不成太子喜欢的是萧将军家的小女儿？玲珑也好啊，古灵精怪的，跟我这个木头儿子正合适。他的问题倒是不大，确实是想进宫的。不过他想进的可不是太子的东宫，是皇帝的后宫。什么？这个老东西，一把年纪了还敢惹风流债？不会吧？我要是没记错，皇帝年过40，跟萧将军差不多岁数了。他这是找相公还是找爹啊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叫年上，要的就是年龄差，要的就是上位者为爱自降身份的挣扎与沉沦。你画本子还是看少了。不过萧小姐和皇上怎么有接触的？完蛋喽！今晚父皇要跪搓衣板了。萧玲珑小的时候调皮捣蛋，在御花园折了皇帝亲手养的兰花。皇上不仅没罚他，还称赞他可爱，把兰花送给他做礼物。一盆兰花就爱上了，这爱情也太廉价了吧！将军府家大业大，不会连一盆兰花都买不起吧？你不懂，这是氛围感，这是包容与爱的救赎。
可惜啊，皇上这些年与皇后感情深厚，早就不再选秀，他没机会直接接近皇上。难不成他是想走迂回战术，先嫁给太子，成为太子妃，借着这层身份常入宫，再慢慢搞定皇上？聪明，宿主，你这涉猎也挺广泛的。那是，敢质疑本小姐的阅本量，这种霸道公公爱上儿媳的话本，别人可买不到。今日这赏花宴办得真是热闹，皇后可有合适的人选？太子妃没找到，你俩的第二春倒是安排上了。哪里来的声音？这大白天的，不会有鬼吧？瞅你这没出息的样子，皇宫里哪来的鬼？小声点儿，你听到的是那丫头的心声。还说没有鬼，这不就是鬼吗？喊钦天监，让钦天监来捉鬼！哪里有成熟男人的魅力，连个鬼都怕，大惊小怪的。陛下，皇后娘娘，臣女萧玲珑叩见陛下，皇后娘娘。臣女今日特意准备了才艺，想为二位献丑一番。这丫头心思不正，还是少出风头为妙。修罗场，系统，这种近距离的瓜是不是积分更高？当然，当面吃瓜积分翻倍。不必麻烦。父皇母后，难得萧小姐有心准备，不如就让她表演一番，也为赏花宴添些乐趣。我的天，太子帮萧小姐说话，难不成太子其实爱慕萧小姐？令人激动的三角恋！姑这是在帮你赚积分，你不识好人心。准了，萧小姐请便。会表演什么呢？舞刀还是弄剑？据说萧小姐的身段招式在军营里可是1等1的。小女前些日子拜了一位江湖上鼎鼎有名的琵琶大师，给诸位献丑了。传闻萧家小女自幼不喜琴棋书画，萧将军当年找遍名师他都不愿意，怎么如今倒是自己学上了？还能是因为什么？皇上最喜欢的就是琵琶小曲儿，当然是想要吸引皇上的注意力啦。老东西，你还挺招人喜欢啊。陛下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朕坐累了，站起来活动活动。亲亲，我好歹是一国之君，在外人面前，你多少给我留点面子。回宫里我再给你跪下。萧小姐还挺下功夫的。风扣窗，月凝霜，琵琶弦冷，诉衷肠。一念相逢春山样，再念相思枉断肠。曾盼朝夕长相伴，曾愿携手共歇阳。怎奈情深缘自凉，君心隔岸隔重长。好了好了，停！皇上定是被我的歌声迷倒了。莫要再弹了，不知晓的以为皇宫里弹棉花呢。是臣女献丑了，脏了陛下的耳朵。我倒是觉得你的琵琶弹得很有韵味，我幼时也学过琵琶，日后我们可以一起弹奏。他们两个该不会……看来是转移目标了，喵桑。故乡的百合花又盛开了一朵。这一天天的都是什么孽啊？难不成我儿注定要孤独一生？不对，还有一个。系统，这第三个苏小姐总不能更炸裂了吧？不过她这名字怎么听着有点耳熟，好像在哪儿听过。她倒是真心喜欢太子，这点比前两位强。总算有个真心想嫁我儿的了，也算是没白忙活一场。她是喜欢太子，但她喜欢的方式有点特别。等她入宫成为太子妃，太子怕是要菊花不保喽。这不会吧？她一个姑娘也没有作案工具啊！谁跟你说她没有作案工具的？这可是个货真价实的男的。什么？
怎么今天都一惊一乍的？他生下来就体弱多病，满月的时候险些活不下去。将军府来了个大师，说只有把她当女儿养才能躲煞气，就一直以尚书嫡女的身份长大。他看我了，我就知道他心里也是有我的。这份感情一直都不是我一个人在努力，我们是双向奔赴。他当年在城门口见过班师回朝的太子，一见钟情，非太子不嫁。这次就是特意来圆梦的。这剧情怎么这么熟悉？我想起来了，上个月我买的画本子，作者就叫婉仪，名字叫《霸道太子爱上身娇体弱的我》，那书就是他写的吧？涉猎范围够广啊，宿主，这是他为了缓解相思之苦写的画本子，尤其的精彩。他和太子在城门口一见钟情，太子违背皇后的意愿，强行与他在一起，然后新婚夜在温泉里，还有野地、寺庙。他俩要是真成了，我是不是能看现场版？停！系统，我的脑袋都要炸掉了！你这么大声音干什么？你再想下去，我们就要被主系统屏蔽掉了。造孽呀！3个备选，一个爱慕我，一个想勾搭皇上，一个是男装女扮的段秀，这选妃宴简直是闹剧！母后，您这都是从哪里找来的秀女？一个个都这么离奇。罢了罢了，不然你还是单着吧，总比娶个不靠谱的强，免得日后生出更多事端。这副翡翠缠枝莲头面，你这个岁数戴正合适，就当本宫给宋二小姐添嫁妆了。这次多亏了星月这丫头，否则我儿的婚事该要成了这京城的笑话了。皇后娘娘不可，无功不受禄。星月受了这赏赐，心里实在是惶恐。系统，皇后娘娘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怎么突然给我东西？应该不会，你满京城是出了名的不服管教。皇后选太子妃，也是选你二姐哪样温柔端庄的呀？知道你在安慰我，但是就不能说点好听的话吗？你怎么没功劳？今天要不是你，得出多少差事啊！本宫与你母亲是手帕交，这算是本宫补借你的吉吉礼。不行，这副头面不能送，你真是越发的不懂规矩了。不行礼便罢了，皇家赏赐岂有收回的道理？母后，这头面您早就说好了给我当嫁妆的，他就是个外人，凭什么要把我的东西送给他？明月，不可胡闹。哥，你也向着一个外人。原来这就是明月公主啊！小时候听娘说过，她自幼体弱，皇上、皇后还有太后都把她宠上天，难怪性子这么蛮横。你说谁蛮横呢？我没说话，公主是听错了吧？她明明没张嘴，我怎么会听到她的声音？难不成我听到的是她的心声？看来明月也能听到宋二小姐的心声。宋二小姐莫怪，小女被我们惯坏了，说话没轻没重，不懂礼数。皇后娘娘言重了，公主殿下率真可爱，自然算不上冒犯。要你说，反正这头面不能给她。母后要是想赏，就换一副别的，这副是我的，绝不能给外人。皇后不过是想送我一副头面，公主这般阻拦是干什么？她和人私定终身了，忙着攒嫁妆私奔呢。什么？他说的可是真的？母后，你听我解释。快，细说细说，我的瓜子已经准备好了。上月他去城外静安寺烧香，返程时在郊外遇到个白衣男子，浑身是伤，躺在草丛里，长得那叫一个俊美非凡。俊美非凡，能有太子好看吗？太子可是京城少女的梦中情人，颜值天花板级别的。他天天看着太子的脸，还没有对美男免疫吗？那倒是没有我哥好看，各有各的帅。不过这男子胜在自带破碎感，公主一看就移不开眼，当场就动了心，偷偷把人藏到了郊外的别院里养伤。你
胡说！我才不是见色起意！闭嘴！这里这么多人，你想把事情闹大？老实说，是不是真捡了个野男人藏起来了？我只是见他可怜，才帮了他一把，没有别的意思。都说了，路边的野男人不能捡，画本子里这种剧情还少吗？不是骗子就是卧底，怎么就不长记性？多看看画本子也不至于这么好骗啊！他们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难道有人跟他通风报信？可我藏得那么隐蔽，除了贴身宫女，没人知道啊！宿主可别指望他能醒悟，这白衣男子就是冲着公主来的，故意引公主上钩。更劲爆的是，公主还跟他签了婚书，按了手印呢。什么？婚书？母后，你怎么样啊？母后，皇后娘娘，来人啊！快来人啊！请太医。雾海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不孝女，你给我拿家法，家法伺候。亲亲，这是亲女儿，亲女儿。怎么皇上一家在这大庭广众之下就闹起来了？不知道，可能是皇后生气，公主不懂事吧。说不准是东窗事发了，又吃上现场瓜了。比起公主，我偶尔去青楼逛逛也不算是什么大事了吧？倒是让你找到没用的优越感了。母后，女儿迟早要成亲的，与其嫁一个只图皇家身份的人，不如选一个我爱的，也真心待我的。你怎么知道他是真心待你？你连他的底校都不清楚。他连我的身份都不知道。这些日子他对我百般体贴，事事都为我着想，这份心意总做不了假。我愿意和他成亲，不管他是什么出身。系统，难不成这就是画本子里标准的傻白甜配置啊？不知道对方底细就敢私定终身，画本子都说了，这种只会是家破人亡的结局，怎么就不长记性呢？宿主可别小瞧这白衣男子的话术，他可是把公主拿捏得死死的。颠来倒去不就是那些？我只在乎你，我心里只有你。这些无趣的车轱辘话，那可不是。他跟公主说自己从小家庭破碎，爹早死，娘常年卧病，妹妹还被人强抢，他自己更是一事无成。只有遇到公主，才觉得人生有了盼头和安慰。他怎么知道这些话？他只跟我说过。难道是我身边的人走漏了风声？他真的跟你这么说的？他说只有我不嫌弃他的出身，愿意对他好。我的天，这就是被宠坏的傻白甜吗？还诚心实意对自己好，这画本子里的渣男开场白都快被他说烂了，竟然还信！他居然敢说我是没脑子的！你不就是没脑子，外人说什么都信？皇兄，你也跟着外人一起骂我。宿主别急，更劲爆的还在后面呢。这白衣男子的身份可不一般。渣男小白脸还能有什么身世？他爹是西域耶纳国前国王，当年执意要跟大齐开战，结果兵败如山倒。燕子国，我好像听爹提过，那个不长脑子、胡子比命长的莽夫，兵败后他爹的弟弟直接揭竿起义，夺了王位。这白衣男子倒是机灵，直接抛下亲娘和妹妹跑了。新国王只是把他们软禁了，并没有做出格的事情。竟是胭脂国有孽，这可不是小事。他接近萧清月，定是别有用心。怪不得敢骗萧清月，原来是有旧怨在身，这是想报复我大齐啊！他娘受不了国破家亡的打击，又担心女儿，没过多久就忧思过度去世了。他妹妹后来被新国王指婚给了大臣，也算是有了归宿。合着他说的早死的爸是战败失势，生病的妈是忧思而亡，被强娶豪夺的妹妹是正常婚配。这偷换概念的本事，不去说书真是屈才了。不可能，他说他妹妹是被坏人抢走的，他娘是被逼迫致死的。在他眼里，这一切的根源都是大齐。
要是当年他爹没败给大齐，他们家还是胭脂国皇室，哪会落到这般田地？怎么突然又安静下来了？也不知道这些夫人们在想什么。所以他是把国仇家恨都算在了大齐头上，故意接近公主报复，这不是胡搅蛮缠吗？燕子国余孽潜伏在京城，还胆敢接近皇家，必须尽快查清他的同伙，免得酿成大祸。不对啊，西域人的长相跟中原人差别挺大的，他怎么能骗过公主？总不能是天生就长得像吧？宿主傻啦，当然是靠人皮面具啊！之前陷害你爹的人不也用了这招？这可是反派标配道具，又是面具，这东西现在这么常见了吗？照这么说，京城会不会藏着不少西域人？这也太吓人了！可怎么查啊？总不能一个个先看人家的脸看吧？系统有没有什么识别西域人的办法？当然有，西域这个族群有个特点，后颈处会纹一个蜥蜴图案。这是他们的信仰象征，从小到大不会改变，就算戴人皮面具也遮不住。立刻传令下去，全城排查后脖颈有蜥蜴纹身的可疑人员，重点搜查郊外别院，务必找到那个白衣男子，不得有误。是。父皇，你竟然信一个莫须圣人的话，不信你的亲女儿？再废话，把你也一起控制住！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明月公主去送死，得想个办法提醒一下她。公主殿下，这头面本就是皇后娘娘为你准备的嫁妆，我不能夺人所爱。皇后娘娘的心意我心领了，算你识相。宋小姐莫怪，这孩子被惯坏了。皇后娘娘言重了，我与公主殿下一见如故，倒是有个不情之请。前些日子我恰巧跟着学习算卦占卜，公主要是不介意，我给你算一卦如何？豁出去了，有系统这个外挂在，能有什么不知道的？总不能真叫这个傻白甜去送死吧？你说谁傻白甜呢？公主是听错了吧？您把手给我，我给您看看手相。难不成我刚刚把我的心声说出来了？下次吐槽还是得背着点人。公主手如柔石，长色红润，肤紫眼清晰，婚姻线品直，是天生的好命格。这还用你说？还能看出什么？宿主，你还有这种技能？我没词了，系统，话本子里就写了这么多话术，关键时刻还是得我出场。等着，我倒要看看这个精怪能编出什么东西来。公主3岁为了给皇上送寿礼，掉了只王八藏在皇上被窝里，结果给皇帝屁股咬青了3天走不了路。你5岁爬树摘桃子，把裙子弄破，抢了4岁的三皇子外衫，让三皇子光着屁股在御花园睡了4个时辰。原来公主小时候也是个屁猴子。停，不许说了，都给本公主闭嘴！公主殿下，我还没说呢。启禀陛下皇后娘娘，宫门口有人击鼓鸣冤，声称是公主殿下的未婚夫，说殿下与他私定终身，如今却要抛弃他。我的天，说曹操曹操到，这瓜也太赶趟了！现场版的渣男上门逼婚，比画版的刺激多了。宿主赚大了，这可是顶级现场瓜，积分直接翻倍。你便是在宫门口击鼓鸣冤，称是公主未婚夫之人。草民参见陛下、皇后娘娘、太子殿下。草民陆远，今日前来，只求公主给草民一个说法。明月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你的未婚夫啊！大胆，竟敢直呼公主封号！你胡说！朕的公主金枝玉叶，岂会与你一介布衣有牵扯？那日在落日下，公主与我签下婚书，十指相扣，说此生非我不嫁。这些，难道都是假的吗？来了，渣男经典卖惨环节，这演技比宋叔强多了，公主可别被迷惑了。他装的倒是挺真情实深，等会儿就要拿信物逼宫了，积分又要涨了。信物？我从未给过他信物，况且每日去别院都是乔装打扮好，他能拿出什么东西？草民知道公主身份尊贵，嫌弃草民出身寒微，可草民不在乎名分，只求陪在公主身边。我的玉佩怎么会在你手里？在公主心里，我果真是不重要的。这枚凤凰玉佩，不是公主亲自送到我手上，说是我们的定情信物，如今是要不认了吗？嘿，说的倒是好听，明明是这家伙第一次见公主的时候就偷走了公主身上的玉佩，现在还来倒打一耙。明月，你说过这玉佩是你最珍贵的东西，赠予我便是定情之意，
我对你的爱那么的深厚，你就是这么对我的？听听这话说的，倒像是公主负了他。明明是他带着目的接近，还偷拿信物，脸皮比城墙还厚。他就是故意说给皇上皇后听的，想借着舆论逼皇家认下这门亲事，好混进京城伺机报复。大胆狂徒，竟敢私藏公主信物，还敢在此胡言乱语！来人，把他拖下去杖责100！明月，你就眼睁睁看着我被治罪吗？你忘了我们在别院的朝夕相处，忘了你说过要与我相守一生吗？系统，你说这家伙哪里来的胆子揭穿公主的身份，就不害怕鱼死网破，皇帝直接把他杀死？他要的就是驸马这个身份，这况且在他心里，公主对他可是一往情深，爱得死去活来。有公主在，怎么会有人治他的罪？罢了，明月，我没想到你竟然也是如此嫌贫爱富之人。就算他被皇帝治罪，他带来的人可就能名正言顺的劫法场，然后里应外合起兵谋反。京城戒备森严，岂是这些人随意进出的地方？他的人怎么混进来的？这京城进进出出都是要查牙牌的，这家伙还能手眼通天，搞来牙牌不成？查谁能查到公主头上？他让人假扮公主的侍卫，这些天足足混进来50个人。什么？50个内奸，他竟带了这么多人，这些人都藏在哪儿了？城西的旧粮仓，城南的破庙，还有东城码头的货站，都是他们的窝点。平日里就借着做买卖讨饭，掩人耳目。臣服，立刻带人去城西旧粮仓、城南破庙、东城码头货铺，把这些窝点的人全部拿下，一个都不许放跑。是，殿下。公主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好好的金枝玉叶，怎么就这么恋爱脑？被人骗得团团转。恋爱脑在画本子里可从来都没有好下场啊！那你还说错了，宿主，他可不是恋爱脑，他是正经八百的颜控，什么三观品行啊、道德操守啊都没有脸蛋管用。这赫连霄的脸合了他的眼缘罢了。这丫头打小就这样，见着好看的东西就走不动道，不管是玉石字画还是旁的，只要入了她的眼，就非要弄到手。这么多年了，这毛病是一点没改。没出息的东西，一张脸就给你骗得晕头撞向。我大齐是没有好看的男子了吗？母后，这个不一样，这个比别的都好看。这事儿好办，把他打残了，送到他府上去，留着他这张漂亮的脸当男宠，没了行动能力，也就翻不起什么风浪。不对啊，系统，书里不是说西域人不都是人高马大、长相粗犷的吗？怎么他生得这么清秀，甚至还有点妖艳？哪是什么天生的长相，他脸上戴的是人皮面具，跟之前陷害你爹的宋叔用的是一样的东西，扒了面具才是他的真面目。怪不得看着这么奇怪，不行，不能眼睁睁看着这个恋爱脑被骗。你说谁？再不安分就给你关禁闭。陛下，皇后娘娘，臣女掐指一算，此人的命格与面相不太相配，恐怕有蹊跷。这人皮面具乃是我阉弃的神物，区大齐的一个丫头片子，怎么可能看穿？你的意思是，此人应该做了什么妖术，改变自己的容貌？臣女这就让他现出原形。你要干什么？拿下！哼，赫连霄，看来这俩人还是旧相识。那可不，当年燕齐与大齐一战，可是太子领兵的。这么丑，就算你揭穿我的身份又能如何？婚书已经签订下来了。于大齐的律法而言，这萧清月已经是我的妻子，难不成你想让她背上不仁不义的骂名吗？看来还是做皇子的时间太短了。赫连霄，本太子有10000种方式来解决你。明月永远是我大齐最尊贵的萧清月，无论如何名声都不会受到影响。哥，不必。明月，这家伙现在都长这样了，你还要维护他吗？我签的婚书只写了徐明月3个字，并非我的本名，算不得数。什么？看来你的信息很闭塞。本公主姓萧，名清月，徐是我母后娘家的姓氏，明月只是我的封号。我大齐律法何时规定，这签封号也作数了？不可能！来人，把这个奸细给我拖下去，押入大牢。公主干得漂亮，谁说公主恋爱脑的？我第一个不认。你先说的。你们别得意，我的人已经潜入京城各个角落，大齐的江山马上就要易主。今日定要为我的父母、我的妹妹报仇，让你们大齐皇室血债血偿。你看看这些是不是你的人？启禀殿下，城西、城南、东城的窝点已全部清剿，共拿下50人，一个不少。殿下，救我！殿下，怎么可能？你倒是挑了个好日子，
你们燕启国每旬第1天都要行礼拜，换个日子，本太子的人也不能把你们一网打尽。来人，把这些奸细全都给朕拖入大牢，秋后斩首示众。别以为把我杀了就能结束！大齐的饥荒就是上天对你们的惩罚，你们不得好死！这家伙嘴还挺硬。恭喜宿主获得吃瓜积分2000分，太好了！今日之事，多亏了宋二小姐，若不是你揭穿这人的身份，这个没脑子的家伙都要被耍得团团转了。母后，你也说我？这次多谢你了，这副头面本公主就不给你抢了。你姑且算是本公主的朋友了。这公主还挺傲娇。公主慧眼如炬，就是没有我也能识破奸人的真面目。新月不敢鞠躬。朕看着宋二小姐与明月年岁相仿，你们2人也投缘，那就封星月为县主，封号福安，赐良田100亩，绸缎1000匹。愣着干什么？宿主，快谢恩啊！臣女宋星月谢陛下隆恩。这是本宫的贴身玉佩，有这个玉佩可以任意进出国门，日后啊，常来宫里坐坐。谢谢皇后娘娘。福安县主，没想到我这吃瓜还能吃出个爵位来。当了官不是能更好的吃瓜啦？涨积分，商场里的东西不是任你买。当官哪有你想的那么美好？爹和大哥为了忙饥荒的事儿，都好久不见人影了，连带娘都急得嘴角起泡。唉，系统，你这商城里有没有能对付饥荒的东西？当然，本系统的饥荒大礼包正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饥荒大礼包？这是什么东西？本系统的礼包绝对物超所值，不仅能解决饥荒，还能让大齐的子民顿顿都吃饱。难不成这系统能有解决饥荒的能力？顿顿都吃饱？系统，你怕不是在骗我？咱俩绑定这么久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今日不要4000积分，只要3000积分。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3000积分，你怎么不去抢？我攒了半个月也才只有2000积分。系统，便宜点呗，我让小厨房给你做小鱼干。50条，2800积分。80条，2000积分。你怎么不去抢？做生意讲究的是有来有往，你一下子砍掉这么多，还怎么还价？70条，1800积分。你怎么还往下叫？哪有你这么砍价的？会做小鱼干的婆婆年底就要回乡下养老了，积分我还能再赚。小鱼干可是过了村就再也吃不到了。好吧，那就2000积分。兑换成功。请宿主查收。这么大，本系统可是背着主系统给你降的价。说好给本系统的小鱼干1条可都不能少。放心，亏不了你的。这么大个的红薯，你是加膨大药水了吗？这个时代的人还没有掌握正确的种植方法，按照里面说的东西去做，种出来的红薯只会比这个大。亩产千金不是梦。大齐也不是没有红薯，就是这种田的老手也不敢说亩产100斤。这系统怕不是吹牛吹得太过分了。杂交水稻，难不成是我想的那个东西？是的，是你想象的那个东西，能亩产千金的杂交水稻，
也是让现代彻底消灭饥荒的神迹。千金，谁在门口？难不成是我听错了？爹，小妹说，没点深沉，万一月儿发现我们能听到她心声，不就完蛋了？这些我都听到了，月儿的系统当真是上天赐下来的福星啊！有了小妹系统给的大礼包，这次的饥荒一定能解决。只是这2种和种植方法终究是远水解不了近渴，城郊的灾民越来越多了，我们还是得再想想办法。这天寒地冻的，唉，就算2种种下去，也得小半年才能有收成。这半年的日子怎么过啊？你能想的本系统当然能想到，盒子里还有东西，别忘了。这是什么？打开看看。压缩饼干？这可不是普通的压缩饼干，专门添加了超级营养剂，吃小小一块，营养管够1天，还易稀化。比周鹏的稀粥顶用多了。太好了，有了此等神物，城郊的难民就有救了。哎呀！爹，大哥，你们在门口干什么？是你哥，有事找你。是爹，有事找你。是我要找你。你们2个人怎么奇奇怪怪的？到底是谁找我？我买了你爱吃的桂花糕，趁热吃。我和爹还有事儿。你俩干啥去？还会来吃饭不？这俩人今天莫名其妙的。不管了，干正事要紧，等下要来不及了。你小妹这是要去干什么？什么来不及了？不知道啊，她什么都没说呢，还。跟上去看看。还好没人。二小姐，你怎么来厨房了？厨房油烟味重，二小姐要什么，让下人吩咐一声，我们给你送过去便是。你从哪里冒出来的？奴婢一直在旁边站着，小姐可能没看见我。本小姐来看看，施粥的东西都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回小姐的话，粥都在锅里熬着呢，加足了米，绝对不会给咱府上丢面子。不是还要准备木桶什么的，你快去弄，省得耽误了时辰。这里本小姐帮你看一会儿。多谢小姐。老爷，大少爷。怎么今儿个都来厨房凑热闹了？小妹这是要干什么？怕是要试试那压缩饼干到底是什么东西。你这样好像是在下毒啊！少
少废话，我这不也是想试试压缩饼干的功效吗？闻着好香，等下看大家喝了粥的反应，就能知道这压缩饼干到底管不管用了。快尝尝，看看月儿说的压缩饼干，是不是真有那么神奇？这粥竟比平常的杂粮粥香糯太多，而且喝着格外扎实。确实，口感醇厚，比单纯的稀粥耐饥多了。这压缩饼干当真能解燃眉之急。有了它，不仅城郊的灾民能解决，往远了西北也有物资送。一碗抵得上3碗稀粥，还不用额外加米。这下粮食能支撑更久了。老爷、大少爷，你们怎么在厨房？这粥还不到火候，奴婢先给您盛一碗。不用不用，我们就是过来看看，粥熬的怎么样了？看着火候正好。你快盛好，送去粥棚吧。对，别耽误了时辰。等下日头过了该冷了。可是老爷、大少爷，你们刚才在……没什么，快干活吧，仔细点儿，别洒了。今天的粥怎么这么香？难道是加了什么好东西？今天粥棚的粥也太香了。灾民们都在夸，说喝一碗顶3碗，浑身都有劲儿。可不是嘛，我说偷偷尝了一口，比家里的饭还香。不知道厨房是加了什么宝贝？肯定是厨房舍得下料。平日家里为了省柴火，哪里能熬出来这么香的粥？果然管用，现在得想点办法，把这东西顺理成章的推广。此物就是加了药粉的粥。正是。我听小女说，往里面放的叫什么压缩饼干，闻着倒是挺香。御膳房研究的那些个粥水，看着有食欲。今日在粥棚里的灾民也都说，这东西喝进去十分的顶饱。臣也让人试了试，灾民所言不假。爹和大哥出去了，书房应该没人。完了！月儿，坏了！怎么这么多人？你也没说他们都在这儿，你也没问我呀，怎么还推卸责任呢？本系统是八卦系统，又不是定位系统，我怎么知道他们在不在书房？没招了，来都来了，看我的！对不住了，陛下，对不住了，爹。今天我就让你们知道一下，什么叫天赋异禀。这丫头又准备整出什么幺蛾子？众位凡夫俗子，见到本尊神女，还不速速跪下接驾？月儿，圣女光环兑换完成。神明在上，让小女借用一下你的名讳。贵不贵？这丫头演的还挺像那么回事儿，这光看着还挺唬人。贵怎么不贵？不
贵就露馅了，回头他得闹翻天。再说了，咱也得配合他把救灾宝物的由来圆过去。他们不会真要跪吧？我就是装样子，我一个小辈，让皇上和我爹下跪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我不得被天打雷劈？不行，小命要紧！不是你说的让跪下的吗？话本子不都是这么写的？要不然本神女的身份哪里立得住？罢了，这具身体算起来是你们的小辈，若是因为本神尊附身折了这丫头的寿命，倒是得不偿失。参见神女，不知神女驾临，有失远迎，望神女恕罪。参见神女，神女大驾光临，蓬荜生辉啊！免礼平身。神女大驾光临我大齐，实乃苍生之福。不知神女此番降临，可有何指点？本尊乃是上界掌管丰收与救济的神女，巡游人间，听闻大齐遭经饥荒，百姓流离失所，心生怜悯，特此前来助你们渡过难关，由他前夜来帮助你。还望神女不吝赐教，拯救万千百姓。来了，重头戏上场，可不能掉链子。系统，听我指挥。收到，道具已备好，特效安排上。哪怕是每年江南送来的高产稻穗，也远没有此物饱满。此物乃杂交水稻，亩产可达1000斤，耐涝耐旱，只需依循图谱耕种，便能岁岁丰登。这杂交水稻，若真能推广开来，我大齐百姓再也不会受饥荒之苦了。本尊若是没记错，大齐有一农作物唤为红薯。正是，红薯耐旱易活，产量也颇为可观。只是如今饥荒严重，这红薯不过是杯水车薪。用着良田，亩产还不过100斤，尔等手握神物，竟也不知如何使用，当真是暴殄天物。圣女，这是何物？对不起了，爹，你一定不会怪我的吧？先前听月儿说这红薯大，何曾想竟然如此之大。红薯适应性极强，坡地旱地皆可种植，一户种半亩便够半年口粮。这图谱之上，整地育苗、施肥、防虫之法一应俱全，照做便是。神女赐下如此神物，我大齐百姓有救了。臣代表天下苍生，谢神女恩典。这种植也是需要时间，看尔等心诚，本尊还有一物，便一并送给你们。难道是要将压缩饼干拿出来了？此物名为压缩饼干，虽不起眼，却是救急之良品。一块抵得上3碗杂粮粥的饱腹感，且易于储存，干燥之地可存放半年不坏，无需担心蒙变。你说的都是我的词啊！糟了，神女光环只兑换了1炷香的时长，再不跑该露馅了。本尊已经将剩余的压缩饼干送去库房，大齐的灾荒就交给你们了。多谢神女赐福，尔等必定将灾荒彻底根除。系统开传送，让本神尊优雅的消失在他们面前。友情提醒，宿主你已经没有积分了，刚刚的隔空传送可是本系统看在咱俩的关系上赠送的。我现在可是神尊，哪有神尊退场要靠自己走出去的？要不然我赊账，我欠款，求求你了，系统。不可以哦，欠款和赊账都是不好的行为。身为系统，当然要以身作则，
拒绝宿主的一切不良行为。糟了，完了！本尊还有要事在身，需前往人间历练。这宝物你们好生利用，切记要广种博收，造福百姓，不可辜负本尊一片苦心。宿主，我们这样装疯卖傻真的可以吗？要不是你不肯开传送，本宿主至于这样吗？这又是哪一出戏？应该是到神尊的神识脱离身体，被迫昏迷。戏本里都是这么写的。父皇，想来是神女的神识已抽离宋小姐的躯体，回归天界了。她承载神力许久，怕是一时脱力，才晕了过去。敬你一躬，替本小姐圆谎，剩下的看本小姐发挥。我怎么会在这里？见过陛下，见过太子殿下。方才发生的事，宋二小姐是否还记得？我只记得方才去了趟小厨房，后面的事情我不记得了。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方日有神明上了你的身，赐予了我们大齐宝贵的良种和种植之法，还留下了那神奇的压缩饼干。这等恩赐，实在是我大齐百姓之福啊！我爹可真会顺杆子往上爬。不过这话倒是说的滴水不漏。既然神女已赐下宝物与良法，大齐的灾荒便有望缓解了。你虽不记得方才之事，但你的身体能承载神女之力，也是莫大的福分。这皇帝老儿还挺会顺水推舟，不过这话听着怎么有点怪怪的。父皇的意思是，你此次助国渡难，功劳甚大，日后定当重重嘉奖。殿下言重了，星月不过是尽了一点绵薄之力，不敢居功。无碍，说是给你的便是给你的。星月刚当上县主不到月，便给朕带来如此大的惊喜，当真是我大齐的福分。宿主，你演的还挺像。那是，这要是被揭穿了，那可是欺君罔上的大罪，要砍头的，还是小命要紧。多谢陛下。你家这丫头演技倒是越来越好了，哈哈，这神青装的有模有样，就是那光环质量差了点儿。朕这是来看看救灾宝物，顺便跟你商议推广之策，怎么就不务正业了？再说了，陪着丫头演戏，比看那些车辘话的奏折有趣多了。好啊，好，这种植方法写得详尽至极，连何时浇水、施何种肥都写得明明白白，当真是个宝物。怎么样，回陛下，库房平白多了一批木箱，里面装着的便是此物。好，救灾一事就交给宋丞相全权负责，务必将这些神物推广至全国。朕要看到每个百姓都能从中受益，再无饥寒之苦。臣定当竭尽全力，不负陛下所托。宿主，说好的每天都要吃瓜，都多少天没有积分了？我们要牢记结合，况且最近风平浪静的，哪有瓜可以吃？你成天待在家里，怎么会有瓜能吃？没想到宿主你竟然是一个懒惰的家伙。都说了让你跟主系统商量商量，你直接搜罗八卦给我讲不也行？说了多少次关键人物出现才能开始吃瓜，直接讲瓜还有什么意思？好好好，不要着急，等本宿主看完新的画本就带你出门吃瓜。小姐，小姐，急冲冲的做什么？出什么事情了？是三皇子，三皇子带着贵妃娘娘来咱府上了，说是要向大小姐提亲。什么？回禀陛下，新的一批压缩饼干已经送往各地，各地的灾民已经被初步安抚住了。好，按照书上要求的，将先前种下的红薯进行翻叶间苗，这一批的红薯达到了亩产500斤。若是能从头按照书上的要求做，亩产1000斤也不是难事。老爷，宫里来人了，三皇子殿下带着萧贵妃亲自前来，说是要给大小姐提亲，现在就在喊您一并过去。什么？我记得娘前些日子递了信，说要延迟婚期，渣男这就坐不住，准备上门逼婚不成？吃瓜吃瓜吃瓜，终于能赚积分了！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着吃瓜？我得去看看，不能让我姐就这么被渣男骗。被提亲的是大小姐，二小姐这么生气做什么？难不成二小姐暗恋三皇子？不愧是你啊，宿主，身边的人都这么有想象力。再在背后嚼舌根，小心我告诉娘，让娘把你发卖出去做苦力。奴婢知错了，小姐大人有大量，放过奴婢这一次吧。罚你这个月打扫灶房。他们人现在在哪里？在前院。夫人把人带去堂屋里坐着了。
下驾临，臣妾身有不便，未能行全礼，还望陛下恕罪。贵妃身子不适，就不必多礼。朕今日前来只是为了和丞相喝茶下棋，不必管朕。娘娘有什么事，差人来说一声便是了。何必舟车劳顿，专门来一趟？系统，怎么看起来皇上和贵妃的关系没那么亲近？这你都能看出来？真以为本小姐这么多年的瓜是白吃的？爱不爱的，我一眼就能看出来。萧贵妃先前只是一个贵人，趁着皇上宫宴喝醉，设计了一夜情，这才有了三皇子。这还是个老绿茶，皇上这都没杀了他，真是用情至深啊！喊打喊杀的成何体统？朕怎么会是这么残忍的人？况且当年的事是意外，是皇后娘娘心煞，看着后宫子嗣单薄，才保下了萧贵妃。前些日子，丞相府差人送了信来，说要延迟婚期。本宫虽身子不适，但这婚事关乎皇家颜面，更关乎瑞儿的终身幸福，不得不重视。这宋青兰本就该上钩，怎么会突然醒悟过来要延迟婚期？这宋家究竟想做什么？兰儿，不知是本王哪里做的不够，伤了你的心。若兰儿有何不满，本王定当改正，绝不负你。渣男男女通吃，一身脏病，倒是装的挺深情。我姐这个恋爱脑可别被再骗了。三皇子说笑了，婚姻大事本就是父母之言，兰儿全听父亲母亲的。殿下娘娘，青兰如今年岁尚小，性子还不成熟，我想再多留她几年，在身边教养教养。贺川和夫君已经在私下里调查三皇子，调查清楚之前，不能打草惊蛇。宋夫人说笑了，女子19岁成婚，算不得早。况且青兰也是我从小看大的，脾气秉性在这京城里更是1等1的好，哪里算得上不成熟？母妃，贵妃娘娘，老毛病了。当年在火场救下皇上，我这身子骨一直不好，心里就惦记着瑞儿的婚事。我也不是想催得那么急，只是我怕我的身子撑不到瑞儿结婚那天。母妃，莫要说这种话。这老绿茶专门在这种情况下道德绑架，就是想逼迫皇上下旨给长姐和三皇子赐婚，真有心计。系统，给我放瓜。他的腿没事，气血足的，能把这轮椅扛起来跑。什么？陛下，这是怎么了？无碍，萧贵妃的腿可是当年太医院诊断过的，这些年江湖名医也找了不少，都说无能为力。难不成这他能瞒过这么多人？陛下，臣妾这一辈子福薄命浅，只有瑞儿这么一个孩子，臣妾只想求陛下能给瑞儿赐婚，让臣妾在有生之年能亲眼见到她成家立业，也算圆了臣妾的心愿。这戏演的可真够足的，眼泪说来就来，可算是让他玩明白这救命之恩了。什么救命之恩？他自己想烧死太子没策划好，太子调皮，提前从殿内跑走了，留在屋里的倒是皇上。他没辙，只能硬着头皮冲进火场把皇上救出来。他胆子竟然这么大，这可是谋杀啊！没想到萧贵妃竟然如此胆大妄为。他倒是平白赚了个舍身救驾的好名声，这些年就靠着这个名头，一路从贵人升到贵妃。皇上念着救命之恩，也一直容着他。不行，可不能看着皇上再这么被他们母子蒙骗。娘娘莫要着急，
这婚事啊，讲究的是缘分和时机。先喝杯茶，这是我和一位老医学的养生茶，最能补气血、温养身体。本系统出品，只下人绿色无公坏，纯享泡，购买成功。贵妃你，臣妾只是一时受惊，本能反应。对啊，娘娘这身手真是厉害，坐了这么久的轮椅，竟能有这般敏捷的本能反应。贵妃，你且告诉朕，你的腿疾究竟是真的还是装的？只是怕陛下忘了臣妾的见救命之恩，才装出腿疾的样子，求陛下恕罪。父皇，母妃也是一时糊涂，求父皇看在母妃当年救驾的份上，饶过母妃这一次。与其替贵妃求情，不如先说说你府中的那些事吧。听说你府中藏了不少从民间强行掠夺来的莲童，日日虐待，可有此事？皇上的关系网这么厉害，竟然连这些事都知道。你可不就是关系网，整个京城就没有你和你系统不知道的事情。不可能，父皇，儿臣的品行你最是清楚的，怎么会做出这般道德离丧之事？启禀陛下，这些少年皆是从三皇子府中带出来的。不可能，我不认识他们。这些人皆是被三太子强行从民间掳走，关在府中百般虐待，稍有不从便是打骂。这是他们的供词，还请陛下过目。陛下，草民等所言句句属实，若是不听他的话，就会被打。求陛下为我们做主。不是的，父皇，他们是骗人的。我有证据，我们被关起来的身上都被烙上了三皇子的名讳。赵琴、萧氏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陛下，求陛下看在救命之恩的份上，饶了我们母子吧！救命之恩，若不是你蓄意放火，何来的救驾？朕念着那点情分，容了你这么多年，倒是越发得寸进尺。今日之事，绝无半分情面可讲。传朕旨意，三皇子欺君罔上，品行败坏，强抢民男，虐待无辜。贵妃萧氏蓄意谋害储君，祸乱后宫，一贬为庶人，一辈子伺候这些被赵瑾虐待的少年，赎清罪孽，永世不得回京。遵旨。拨出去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开恩，臣冤枉啊！帅啊，一下子解决了2个祸害。宿主，积分涨了好多，这个瓜果然劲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宋氏星月，心怀苍生，助朝廷安抚四方，救万民于水火，振兴甚慰。今特晋升宋星月为福安郡主，赐郡主府一座，黄金1000两，绸缎100匹，特许出入宫闱，享郡主1丈。臣接旨，谢陛下隆恩。厉害啊，宿主，已经是郡主了。可惜啊，有了身份以后就不能随便去青楼玩了。臭丫头，你还敢给我惦记青楼？完了，怎么把心里想的说出来了？娘，我现在可是郡主，不能打郡主。你就是郡主，也是我生的，给我站住！夫人，这是亲女儿，下手轻点。